乖啦，爸爸在，爸爸去上班，你在家里啦。乖啦，还有，你乖在家里啦，爸爸过几天就回来了。乖乖，好啦。爸爸，过几天爸爸就回来了，听话，好不好？揪一个，好乖哈，谢谢。你这样，爸爸没去上班，怎么赚钱？好了，乖了，听话，不能去Costco怎么办？就没办法买漂亮的衣服了。来啦，乖啦，还有不行啦，乖啦，听话啦。